听说易经的石斑比实境的鲤鱼拉力还大，我们钓鱼2年花费了10万，唯独易经的石斑没有钓过。今天继续探钓湖南山中的巨型石斑，出发！今天我们又带上我们的锅碗瓢盆，继续深入这条无人之地，去探寻一下里面的巨型石斑。胖墩，走！快来！你看我发现了什么啊？啥东西啊？西瓜藤。冬天还有西瓜？黑西瓜。呐，也是西瓜。我掰开有没有西瓜籽？看看。没有，碳化了都。哦，可惜了这个西瓜。都是哎，西瓜。有哎。西瓜。看一下。是不是？嗯。这里居然还会有西瓜。走。慢一点。哇，看看这里有没有鱼。冬天的溪水好清澈啊，好多鱼哦，小小的。看一下，你看看，一群一群的全是小鱼。爸，你快来！我又发现了一个好地方。好，来了。哪里？那里。我看看。哇，胖墩儿，快点，快来！太美了，真正的不毛之地。原始溪流峡谷。啊！我们俩怎么同时在呼喊？太美了，而且前面就是一汪深潭，估计里面的鱼非常的多。宝，你快点，帮我和胖墩拍个照片。好，这里太美了，用我这个手机吗？用我的。好的。呀，你换新手机了，旧的呢？卖了，我那台苹果15找郑上门回收了4800多。靠谱吗？当然啦，我是郑老用户啦，每次换下来的旧手机、平板、手表都会叫郑免费上门回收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，躺在家里就能把手机给卖了，特别省心。要我说，趁着旧机还值钱，赶紧叫郑上门回收就对了。好了，拍好了。来给我。我们现在去那个里面的峡谷钓鱼啊，走。走，胖墩，走了。哟呼，飞檐走壁啊！那是胖墩。我们去里面钓石斑应该是蛮多的。这样的石头结构。去别人去不到的地方。对。你慢一点啊。好。上。我有。OK。哎呦！这样的深潭啊，我估计现在是吧？能过吗？能过，上来吧。好。要我拉你吗？来吧。走。走，胖墩。胖墩他说：“我也不容易啊，跟着你们钓鱼。”哇塞！哇！看，越进来越美啊！好美啊！你就在这里钓吧。我在这里钓。这里钓，还有这里。这里过不去啊。底下。这个坛子可以。底下。这个坛子看一下。这样的石头结构，石斑鱼是没问题的。那你去把我的饵料拿来，我在这里开个饵。行。我在这里等你啊。好。哎呦！胖墩儿，胖墩儿，快来！哟，来，过来！呀，你怕什么啊？涵涵，哎，饵料拿来。好。今天估计要爆呼了啊！整个水潭就属于我一个人。快点！来喽！饵料给我，那个鱼护我还没钓到鱼呢。好。给。鱼都没钓到，你就要下护了。我就在这里开饵啊。这个水质太清澈了。给它放个5分钟。鱼竿包给我。哎，
今天我要用4.5米的钓。黄端，等我钓几条大鱼、大石斑给你吃啊，好不好？他肯定是看上你那个饵钓了。给他吃一点。还没有拉丝，不知道他吃不吃。来，哎呀，真香，真香啊！是不是黄端？是不是？宝，哎，那边有一只小狗。哪里啊？咦，在那儿，黑色的吗？白色的。它应该是来找方能玩的。你走了。好，我也开始钓鱼了。好，走你！3米多的水啊，太深了。庞团，你在看你的小伙伴是不是？真乖，就在这里等着我们钓鱼给你吃。来了来了，快来拍我！哦，给你。来，今天我是钓不到鱼了。那让我来试试。呀哈，那我就坐在这里看你们钓鱼。好，希望你能钓到。哎，啊？上鱼了，鱼呢？在这儿，不是吗？石斑。可以哦。哎，我来近距离拍一下。好，这石斑鱼好难钓哦。嗯，下货喽！给，今天的第一尾石斑，是我头上还有那个苔丝、青苔。给。哎呀，终于没空军了。看来今天我钓不到鱼，还是要靠你。旁边有鱼吃了。哦呦，我们把鱼放在这里喂着。其实今天我们应该好钓鱼的，只是1号钓位啊太深了，要不你换个2号钓位去。我在这里再钓一下。好。他想吃你的饵。啊？这么大一口啊！行了，别给他吃完了。水杨美，你们2个快点钓哦。好，胖墩儿，加油！别动，别动嘛，呢。刚刚到离你就动一下。来了！又是一条哦！咦，往那个看，你看什么鱼？马口。马口也可以，嗯，取下来给我。好，给。大马口一尾。快来我这里钓！来了，我发现这里水是浑的。来了，来了，胖墩来，走。胖墩更厉害。好，就站在这个位置。这里给。对，钓哪个位置？你的钩放后面去一点，等一下掉到水里去了。看到没有？这底下有一块大绿色的石头。哦哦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这个大石头啊，2个大石头排在一起的。对。希望这里有大鱼。我终于知道这里为什么没有鱼了。为什么？啊？
啊，那怎么那么多网子啊？对呀、这么大的网在这里，应该夏天他们把这里的鱼网掉了。来了，来鱼了？来了一口。今天我们的要求不高啊，你看，钓个10个。来了，咦，可以啊，10万。嗯，哎呀，第3条了。咦，10万。我来看看。他把大的网走了，小的还在，可以吧？我的油还在那边，我就把油拿过来。这个石斑鱼可以啊，非常的冰。红红的。下货吧。好。希望我这一竿能钓个大的，体验一下手感。我们的海南的朋友来了，他们在那儿，3个。哟，怎么有2个女的？短头发一个，也是一个钓手，他手拿鱼竿。还有2个呢，大石头挡住了。快钓快钓！好的。我们要热情的招待他，把我们的渔获用油炸起来。你确定就我们钓那仨瓜俩枣？没事，还会继续钓的。你来钓吧。好吧。我先去做饭了，不然等下天黑了。好的。你陪他们钓一会儿，来。让你陪小姐姐钓一会儿。好。好的，我们走。小姐姐在玩路亚。走。这里有一个现成的哎，胖子你好会找哦，让一下。让一下。哎呦呦，奇怪。我们今天吃这个，你不能吃哦，你吃了我就没得吃喽。和这个2个应该吃不完，吃1个吧。洗一下菜，嘿，土豆先洗一下，有泥巴。这个腊肉特别的肥，小陈喜欢吃这种肥肥的。好了。我们先把腊肉焯一下水，不然太咸了。让一下，你让一下，方墩。盖盖子焯水。先给胖墩喂点饭，他都饿了。胖墩，快来，吃饭啦！胖墩，快点，快点，吃饭喽！你先吃，吃吧，在这里。嘿，把这个切成小丁丁。生姜。煮一下，看起来好香哦。拿着，
坐着切。哎呀，也不知道小陈在那里钓到鱼没。这个腊肉还是我从川西带回来的，还没有坏。香。看这个肉的纹理多漂亮，看着就好吃。好了，放到柜来。切好喽，可以开炒了。吓我一跳！擦擦手。嘿，可以坐着哎。把这个腊肉里面的油给炸出来，炒香。腊肉炒香了，我们把土豆倒进来也煎一下。嗨，把辣椒、大蒜也放进来，炒香。好了，可以把米倒进来了。盖上焖10分钟。嘿，哎呦，放灯来，我们去看看他钓了多少鱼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走。好多呀！哇，他还在那里钓。快点走，胖队，我们去看看。小陈，我来了。现在的鱼已经开口了，我钓了一条鱼了。啊，这么厉害啊！啊，你今天终于不是空军哦。你饿了没？钓这种石斑鱼啊，越接近天黑的时候鱼越多。你饿了没？饿了。走吧，饭熟了，我们明天再钓吧。啊！先吃饱再说。哎呀，那好吧。你就钓一条鱼，你还舍不得走？我这。哎呦，你是来搞笑的吧？走啊！走。吃饭喽！哇！哎，大小黑他们怎么没来？他说他们吃过了，让我们自己吃。他们已经吃过了才来呀。那好吧，我们开始吃。给你多装一点肉，好不好？胖队也吃一碗，好不好？他要流口水了。嗨。够了，够了。搞点肉。给我。来，尝尝。非常好。你也开始吃。好吃啊。你尝尝。胖队也吃一个肉。是不是你最喜欢吃的？是的。你看他，他在干嘛？对不住。胖队，你在干嘛？我也给自己装一碗。好。你看，还有锅巴呢。四川的肥肉，好吃。再来一个大蒜。好喝。胖队，给你吃一个，再给你吃一个。有福一起享，有肉一起吃。来。世界上真的有这么大的野生鱼吗？我走遍了大大小小多个河流，结果一个四川钓友提供了线索，在美丽的四川原始森林里存在这么大的鱼，但是路途遥远，山路崎岖，非常危险。但为了能钓到这么大的鱼，我们立马驱车从湖南赶往四川。昨天晚上我们就住在这一片沙滩上的啊，有沙子，有石头，面朝江河，春暖花开。没想到咱们四川11月份的天气啊，还是非常炎热。我今天带着胖墩在这个村子里面玩啊，一个本地的大哥说要送给我们一只土鸡，他自己家里养的，刚好我们带着他去峡谷里面去钓鱼，然后你给我做土鸡吃好不好？好啊，走。走。
这些被子都塞在这里吗？对呀、那我们晚上还住在这里啊？嗯，走，我带你去大哥家。走，胖墩，走喽！快走！哇，这些石头，这个皮革很老，估计里面有一点东西。这个真好看。来，给我。我有妙处。好，就当今天是情人节了。花已经送好啦。真好看。好多柴呀。这个就是大哥早上他在河里面捞上来的。这大他说，每年6到7月份的时候，雪山上的雪融化了，就会带下来大量的这种木材。牛尾巴花。牛尾巴，嘿，紫色的好看。走，胖墩跑！冲啊！好，我们到了。这个鸡好肥哦。大哥，感谢你提供的土鸡啊。这2-3年了，这个鸡， 2-3年了。哦，特别好吃的。呀，你换新手机了？旧的了？换新当天我去放爱回收卖了，他们家全国近2000家门店，下单就有工程师免费上门回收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。我之前用了很久那个手机，还卖了3000多呢。靠谱吗？当然了，爱回收是上市公司，像你平时用不到的手机、平板、笔记本，也都可以放爱回收回收啦。哦，你看这个鸡好肥哦。对，这可是咱们四川的正宗的老母鸡，这土鸡吧，本地鸡，本走地地鸡啊，都是散养的吧？这样的。哇哦，下面多大一块地，钓鱼去了。你去哪里钓鱼？去那个你去下游是吧？那我们去上游，看今天谁钓的多一点。我们去那个上游钓。大哥帮我们砍好了，因为我们没有刀。我们现在把这个鸡拿着去河边钓鱼去。走。大哥，我们先走了啊！再见。麻烦你了啊！等一下，我把这个盆给你送来哈。又到了，又回到我们可爱的营地了。用袋子给它装起来，好，这样就不会被太阳晒坏了。是的，给，好，马上装备。今天我们这个钓点啊，距离我们这里500米。走，胖墩，走喽！东西放在这里，我来背。走吧。放在这里，哦，我来背，起码有50斤。胖墩，你就从下面绕过去啊。走。他会游泳的。啊，放在这里，我自己来背。好，走吧。跳。胖墩，你过不来了啊。胖墩，从下面走啊，从那边游泳过来。对，快来。好狗，来吧。加油！上，不用等我。我们到了，怎么样？我感觉这个水有点黄。靠近崖壁那边水是清的，靠近我们这边是黄的，估计有工程车在作业。哦，但是这个钓点选得非常好，胖墩也来了。等一下，我们把这里打扫干净啊，就在这里来做一个户外的厨房。然后我就站在这里钓鱼，拿一根4.5米的杆子钓那个缓流。你帮我拿着，我帮这里补一点点窝，就可以钓鱼了。好。早上捏了3坨大的窝料，就打在这里。哎呀，你不能来吗？来了。你就在那里啊。好。嘿，有点散了。4.5米啊。4.5米的。都散掉了。希望今天收获颇丰啊！我这里面是粉窝料加大颗粒啊，一起调配的。宝，哎，把那个锅子拿过来。好。哎，嘿嘿，
拿，给我拿。着。那你自己在这里开啊，我先去把米煮上。好的，你去吧。行。这个桌子真好。我们先把米煮起来。接起来。洗米。这么多，我们3个应该够吃了。再洗一下。好了。噗。开火。哇。把火调小一点，不然饭会糊掉的。好了，走，我们去看看它钓了多少鱼了。这边，哇，这条好有点大，大哟。可以啊。哇，我钓到另外一种鱼种了，什么鱼？不知道哦，一样的。我过来看看。我刚刚看到它的尾巴，我还以为是什么鱼呢。哎呀，这类鱼大吧？好大呀！哟，好冰好滑。3、4两是有的啊。来来来，你来钓吧。让我来，让我来。这手感真的好。拿，小心线。接下来该到我发挥了。啪！哎呀，小心一点。大鱼，我来了！我要钓大的。没中。要不让我来钓吧，你去做饭。等一下那个饭糊了。哎，饭要烧糊了呀！饭糊了。哦，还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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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糊掉。现在去把鸡肉洗一下。洗干净。今天我们就用这个雪山上流下来的水煮鸡肉。哎，把饭放下面，鸡肉倒进去，盖上焖一会儿。我们现在去把配菜切一下。潘顿，你在看什么啊？这条大哦。你又上鱼了啊！哦，不行，这个太大了！我天哪！不要跑，不要跑！你小心点！不要跑！嘘，别说话！哇塞，这条大哎！不要说话！来了！这种鱼就是头部的力气。哇，你那个杆子都弯成这样了！嘘。
哇塞，过瘾！2斤起步，2斤起步。刚准备去切菜。在哪里？好大！我要上来。你轻点，别拽它啊！好。哦，慢慢溜，慢慢溜。好。兄弟们看啊，它的杆子都弯成这样了。怎么啦？我都不敢动啊。悠着点，悠着点，不要放它去激流里。好。哇塞，给你们放大看看这条鱼。胖能激动坏了，在边上，的。哇，还没出水吗？对，我都不敢动。你不要叫啊！胖墩，你不要叫好不好？你把鱼等下吓到了。慢点啊，一定要钓上来。你远一点，不要那么近。我拍得到。哇，还在发力，还在发力。哇塞！哇，这条鱼给力哦。哦，告诉你，还好是5.4米的线，如果4.5米的线早就切掉了。加油！太紧张了，太刺激了，这么大。能看到吗？我看到了，又下去了。你穿的粉色的衣服要推远一点。好好好。哇，你还有力气啊？溜累掉。溜到这边来，我看看。来了来了。哇！哇塞！怎么能这么大？哎呦，不能让它挂到石头上。哇，兄弟们！哇！哎呦，太激动了！这是我们来四川钓的最大的一条鱼了。你怎么弄上来呢？从这边潜水去。行。哇！没想到吧？要不要我帮你？等一下，我来了。等一下。我知道你为什么你钓鱼的时候没有口了。哦，因为有巨物在。那你拿回去吧。行。你能不能拿？我能，我就算鞋子湿了，我也要把它拿上来。来。不行。那你拿吧，你裤子湿了没关系的。我又走了。我帮你拿杆子。杆子拿着，我2只手对付它。你快一点！我不裤子。你别这么慢悠悠的，等下跑了。好。我。对，它等下恢复力气了。是的呀。哇！这冰凉的雪水。抓住，一定要抓住啊！哇！拿出来更大了，兄弟们。怎么能这么大呀？有没有5斤？哇塞！看一下啊，跟我的大腿比啊。好长。1.8米的个子，它的大腿，你看，这个鱼比我的大腿还长。哇，这什么？我就说，为什么胖墩刚刚一直盯着那个水里看？原来是有一条大鱼。我们这个鱼护装不下。厉不厉害？牛！厉不厉害？牛！下锅。现在你可以安心的洗菜了。哎呦！还得是我们胖墩啊，一直盯着看。哎呀，厉害呀！我们这么大的一个鱼护，感觉装不下它。进去吧。怎么这么大？好，进去。哎呦！那不是我们也没想到能钓这么大的。对。早知道我拿巨物的筐来了。放深水。这里。会不会冲跑了？不会。那你继续钓吧，我去做鸡肉了。好，你去把那个菜切掉。完了，我去看我的鸡要糊了。光顾着看它的鱼了。
哎呦，还好没烧糊掉。还要继续焖。拿一下锅铲。哇，好香。哈哈，等着吃鸡肉了，好不好？放边上，把碗洗一下。嘿，尝一下咸蛋。咸蛋可以。胖哥，快来，吃肉肉啦！给，吃。来，好吃吗？嘿嘿。辣椒放进来。叫小陈吃饭喽！吃饭啦！吃饭啦！对，走走走，我要吃我最喜欢的鸡肉了。来，走。我已经闻到鸡肉的香味了，熟了。开饭！哦，嘿，有点烫手哦。开吃。兄弟们，这是鸡腿啊！2、3年的老母鸡，真的好吃。胖子，好吃。宝宝，你也坐过来吃啊。来了，把饭端来了。给我装一碗饭。好香。好吃啊。这大哥太好了。我们等一下把这个盆给他送过去。太好吃了。我大的给你。对了，你今天钓了多少鱼啊？你想看吗？走，我们去看看。好，等一下来吃。好，是时候展示我的实力的时候了啊！其实啊，我们特别想吃这里的鱼，但是因为不认识啊，所以也不敢吃。来，大不大？哇塞，钓这么多！这条鱼先放掉，因为太大了啊！走！哇，好大一条！这里还有10几条，2、3两半斤的啊，咱们也给它放掉。好，你们回去吧。